各位，我终于要去台南了，时隔很久，对，我要去见我台南的亲骨子。亲骨子的意思就是朋友们，真的台南见。我们要去接我们的亲骨，对，我们的亲骨，我们其他的两个亲骨，今天一切算挺顺利的，希望等一下出去的时候不要大融化。但是现在台南超级热，超级热，然后我又是那种水做的女人，然后。小心啊，小心游戏。晚上九点了。去哪去？我要休息。Hello。你好，我想要去泰国办申办永久居留证。好啊，迪卡。你要去清迈还是曼谷？我要 Bangkok。曼谷要给我 Bangkok I like international 的三加一。早上起床的样子吗？孟婆汤哎，这是什么？是谁？那我现在是。
比你吗？不是吧？我两个。阿帕尼，咪我咪，明年 ，Ruvnish。我来问好难哦。Jestem Tawano. Jestem z Polski. Chess. Hey. Choshe has Visco Bojango. Au Chebe. Svetnia. 是波兰文的一切都很好的意思，但其实我一切都不好。好难哦，波兰文好难哦。准备准备了啦，都晒雨带了大雨，能贴近这里。Don't hate you. You're more hard to tell than you don't really touch a man. 只是什么原因能否认可？那是感冒，最深老路，那是缘分，再不会没来。在雨中的。Just call me baby， 想着快就难。各位，我找到小杰瑞了，好小弟哦！各位，我决定带龅牙杰瑞回家。希文，你怎么看杰瑞呢？杰瑞，他是龅牙杰瑞，唱的还不错吧？哎，你剪短头发了？哎，你是不是应该反省一下我现在在干嘛？哦。我们
是该反省，为什么现在还没有男朋友？没事，就是这样。可是我们是都市丽人，这是我们为什么现在还一起出门的原因，因为没有男人，随便约都有空。哇哇，哎、欸，很漂亮哎、欸。我们都可以交到男朋友。拜拜，拜拜。嘟嘟嘟嘟嘟嘟。哎呦 ，Hello， 我等一下要拍证件照，然后希望不要失败，因为我其实如果不戴放大片的话，我眼睛看起来超级无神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来化妆，等等见，拜拜。如果这张成功的话，放在我的结婚证上面，祝我好运。和各位分享一下我刚刚去拍证件照心得，是我这辈子拍过最漂亮的一张证件照，来给各位看一下。哇，超级漂亮，就是还原了本人的美貌，没有啦。然后对，而且就是像我这样，就是自己化妆，然后自己去弄头发。个人还是觉得，就是自己化妆，就是你会比较了解，就是你自己的脸，就是怎么画会比较上镜。各位说，我在这间 HoloFace 拍的，我觉得可以去。而且这是绿色无广，我自己花钱的。跟你们分享我的。近期的爱书，这一本《被讨厌的勇气》，第一本已经看完了，我现在要看第二本。这一本哲学书，现在要培养睡觉前看书的好习惯，这样才会变聪明，应该吧？我不行了，太无聊。这是我的新朋友，叫龅牙杰瑞，跟大家打招呼。嗨！每次都觉得我戴着眼镜好像很聪明。我会想你，我会想你。你要等我们一起去泰国毕业旅行 ？OK。我们明年去泰国。啊哈。明年见，等下看演唱会顺利。你在看看你的丢。哎、欸，好不好？好期待哦！现在还有30分钟。妈妈真的给他打 CUBB， 妈妈买的都是 CUBB， 你不要
圈。